台南西拉雅族人部分政府无坚定。地证是本地原住民有提起行政诉讼，台北高等法院经一审是申请大法官解释，今仔日大法官就要召开辩论庭。台南西拉雅族人不满无法度得到本地原住民身份，提起行政诉讼。2019年台北高等行政法院经一审认为，原民法可能违宪，向宪法法庭申请释宪。而且原民会召开记者会，认为北部原住民爱另外立法保障身份甲权益，袂使算作本地原住民。5年前，送到立法院这个原住民身份法的修正案里面，平地原住民跟山地原住民之外的，要另增列平埔原住民。包括它整个现况是什么样来另定一个符合平埔族群客观需求的部分来做一个立法。假设我们直接让平埔族群直接当平地原住民的话，平地原住民的人口大概就会增加到125万人。第一个直接的冲击就是资源的竞夺的效果。原民会表示，根据统计，北部族群有98万人，若个列做本地原住民，会冲击现有本地、山地原住民计共58万人的权益。但是学者是质疑原民会的数据。以原民会这边的立场上面，一直是用资源瓜分的角度来看哈，那所以他们去制造了一个扩大的这个人口数的研究，那这个研究的方法是很可待商榷的哈，这个是用了一个夸大的数据来制造现有官方原住民的恐慌。那这个身份如果没有获得到这个国家的肯认的话，语言的复振、文化的复振、传统等等的，我们都会受到了蛮大框架上面的限制。学者表示，对西拉雅族群本地原住民身份的认定是保存族群文化真重要的部分。司法院表示，西拉雅释宪案伫6月28日早时9点会伫宪法法庭进行言辞辩论。记者郭本场随新北报道。